世界千变万化，新闻随时发生，一波为您追踪。各位观众大家好，今天是2022年4月14日星期四，欢迎走进一波新闻热点。通胀和加息，银行家对经济持谨慎态度。路透社，华尔街的主要银行和资产管理公司对经济持谨慎态度，因为他们详细介绍了消费者和机构客户如何努力应对天价通胀和迫在眉睫的加息。美国大型银行在通胀飙升之际公布了业绩，这可能导致美联储今年更积极的加息。虽然这可以通过增加大型贷款机构从贷款中获得的收入而使他们受益，但快速加息可能会减缓经济，并破坏从大流行中复苏的新生。富国银行首席财务官 Mike Santomassimo 在电话会议上告诉记者，我们所有的客户都感受到了全面通胀压力的影响。虽然通货膨胀尚未显示为银行信贷投资组合的风险，但该银行表示，更高的利率将损害抵押贷款量。富国银行首席执行官 Charles Scharf 表示，低收入消费者受能源和食品价格上涨的影响最大。虽然央行可能会看到信贷损失从历史低点增加，但我们应该成为净受益者，因为我们也将从利率上升中受益。周三，摩根大通首席执行官 Jamie Dimon 警告称，经济不确定性部分源于通胀飙升。他预计未来的加息次数比市场预测的要多，目前认为到2023年底加息至 3%， 仅此一点就会造成波动和担忧。美联储的量化紧缩政策扭转了其大流行引发的债券购买热潮。许多华尔街分析师和投资者认为，美联储在应对高通胀方面行动太慢。与此同时，高盛首席执行官 David Solomon 在公司的财报电话会议上表示，他正在关注通货膨胀、供应链压力、大宗商品价格以及美国家庭如何应对成本上升。这些交叉压力肯定会给经济前景带来持续的复杂性。贝莱德投资管理公司描述了客户如何应对不断变化的经济格局，并调整其固定收益投资组合。董事长兼首席执行 Lawrence D. Fink 指出，俄罗斯入侵乌克兰造成了大宗商品的供应冲击，进一步加剧了通货膨胀。温哥华申请共同举办男足2026世界杯。国际足联现已将温哥华指定为由美国、墨西哥和加拿大3国联合主办的男子2026年世界杯比赛的正式候选城市。在一份新闻稿中，国际足联表示 ，BC 省与温哥华市都已提交文件加入候选主办城市进程。BC Place 作为拟议的体育场。国际足联代表团在最近的检查访问后，已同意接受温哥华市的候选城市资格。如果被选中，温哥华可能会举办3到5场比赛。多伦多和埃德蒙顿也是加拿大的潜在主办城市。BC 省旅游、艺术、文化和体育部长 Melanie Mark 告诉 CBC 记者，举办比赛的估计成本在2.4亿加元到2.6亿加元之间。他说，国际足联的目标是在下个月宣布成功的竞标者名单。上个月，温哥华市长 Kennedy Stewart 宣布，温哥华市将向 BC 省提供高达500万加元的资金，用于申办2026年世界杯比赛，比该市在温哥华举办2015年女子世界杯比赛的150万加元增加了2倍多。2026年的比赛将汇集48个国家，高于2022年卡塔尔男子世界杯的32个国家。2026年总共80场比赛中的60场预计将在美国举行，加拿大和墨西哥各举办10场。加拿大男子足球队最近获得了今年世界杯的参赛资格。作为东道主，加拿大将自动参加2026年的比赛。温哥华市长提议将空置房屋税提高到 5%。温哥华市长提议再次提高该市的空置房屋税。Kennedy Stewart 提议将征税从目前的 3% 提高到 5%。理事会将在定于4月26日和27日举行的会议上就该提案进行辩论。Stewart 在一份媒体发布会上说，我们仍然有数百所房屋被宣布空置，
还有数千套空置房屋要求豁免。虽然将利率提高到 5% 应该会让更多的空置房屋被居民占用，但我们必须增加审计和检查，以进一步打击投机者。温哥华的空置房屋税于2017年首次生效，税率为房屋评估价值的 1%， 并在2021年纳税年度增加了2倍，达到 3%。这是 Stewart 在2018年竞选活动中的一项关键竞选承诺。Stewart 说，新的数据显示，税收增加了2倍，导致该市空置房屋的数量进一步下降，同时使该计划的收入翻了一番。该市的2020年空置房屋税收年度报告发现，2017年至2020年间，温哥华的空置房产数量下降了 26%。根据同一份报告，该市在2020年获得了3790万加元的该项税收和罚款。自房屋空置税启动以来，总计获得8660万加元的税收。从税收中提取的资金专门用于经济适用房计划。温哥华在2019年完成了892项有关空置税的合规审计，发现 5.5% 的房产不符合税收豁免规定。Stewart 还提议，未来将在合规审计的数量上增加2倍。俄公布乌克兰生物实验室西方资助者名单。俄罗斯武装力量、辐射、化学和生物防护部队负责人伊戈尔·基里洛夫说，乌克兰科技研究中心从事美国军事生物项目研究的美国和欧洲工作人员的名字已被俄罗斯军方获悉。基里洛夫说，美国公民 Curtis Bilayk 担任乌克兰科技中心执行经理的职位。他1968年8月27日出生于加利福尼亚州，就读于加利福尼亚安德森管理学院，拥有国际金融硕士学位，并从1994年在乌克兰工作。乌克兰科技中心董事会主席是来自欧盟的 Eddie Arthur Meyer， 来自美国，在美国国会担任国际安全和大规模杀伤性武器不扩散计划问题的副秘书顾问 Phil Dolev 负责监督管理中心工作。基里洛夫强调说，俄罗斯国防部得到的文件证实，乌克兰科技中心与五角大楼通过美国军事部门的主要承包商 Black 与 Witch 公司进行联系，特别是俄罗斯有该公司副总裁 Matthew Weber 的书信。在信中，他表示准备与乌克兰科技中心在乌克兰军事生物研究方面进行合作。从2014年起，乌克兰科技中心在乌克兰、格鲁吉亚、摩尔多瓦和阿塞拜疆完成了500多个项目。五角大楼控制着在与俄罗斯和中国接壤地区的大约60个生物实验室。基里洛夫说，近年来，美国在乌克兰科技中心的工作上花费了3.5亿多美元。根据法定文件，它作为国际政府间组织在运作。乍一看，它与五角大楼没有什么交集。乌克兰科技中心的法律地位由乌克兰、加拿大、美国和瑞典政府间的1993年10月25日的协议确定。基里洛夫说，与此同时，俄罗斯国防部化学和生物威胁专家中心确定，乌克兰科技中心的主要活动形式是履行拨款分配中心的职能，用来进行五角大楼感兴趣的研究，其中包括生物武器。乌克兰科技中心美国方面的客户和赞助商是美国国务院和五角大楼，拨款则通过美国国家环境保护局、农业部、卫生部和能源部进行。乌克兰科技中心的总部位于基辅市，并在巴库、基西讷乌和第比利斯以及哈尔科夫和利沃夫有地区代表处。谢谢各位的收看，一波帮助全球华人及时追踪世界各地的新闻热点。如果对您有帮助，欢迎点赞、订阅和分享。下期不见不散哦。